你是否也曾有这样的经验？花了几万元升级音响器材，却总觉得声音不够清晰，不够感动，感觉不到歌手的情绪，低频不扎实，人声定位模糊。其实不是你耳朵不灵，也不是器材不够好，问题出在没有经过正确的调音。在汽车音响中，器材只占整体声音表现的30%，而关键的70%来自调音技术。再好的器材，如果没有专业调音，也只能发挥一半实力。但只要经过正确的调音，中阶器材也能唱出让人起鸡皮疙瘩的声音。为什么调音这么关键？1. 延迟校正。每颗喇叭与耳朵距离不同，若不校正延迟，声音会偏左或偏右，定位模糊。专业调音以毫秒为单位，微调出准确的时间差，让人声牢牢锁定在你眼前中央，打造沉浸式的接像感。2. 精准分频。单一喇叭无法完美处理全频段，调音师会透过 DSP 将高中低音切割在最适合的位置，让每个单体发挥最大效能，声音干净，分离度高，不混浊。3. 相位匹配。两颗喇叭同时发声，若相位不对，会出现音场打架、低频消失等问题。调音能精准控制即兴与相位，让低频厚实有力又干净，有能量但不吵杂，有 punch 但不模糊。4. EQ 频段补偿。车内空间复杂，玻璃、塑料、座椅都会产生声音反射与遮蔽，造成某些频率过强，某些频率听不到。调音师透过 RTA 实测，针对每段频率微调补偿，消除刺耳频率，补足模糊频段，让声音自然、耐听、不疲劳。5. 空间与音场营造。音响不只是听见，更要感受。透过调音技术打造3D 音场，闭上眼，你能感受到歌手的位置、乐器的方向，仿佛置身音乐厅、演奏会，甚至就在钢琴家的身旁。这就是声音的灵魂。升级常见痛点。换了知名品牌喇叭，声音还是不够动人吗？加装超低音却没有想象中的震撼。花了10万升级，还输朋友5万的系统。这些不是器材的错，而是没有正确的调音。升级建议：升级前一定要试听，不要只看器材规格，更要亲耳听到实际调音后的效果。我们提供展示车试听、客户实装参考与评价分享。价值的关键，你可以花10万堆器材，声音却像5000；也可以花5万搭配正确的调音，声音媲美15万。这不是一组器材，而是一件专属于你的声音艺术品。欢迎亲自体验调音的魔力，用你自己的耳朵决定什么才是真正值得的声音。